第298章，再一次放手。郑长河忙加大摇扇的力度说道，这还算多，有牲口的地方想要一点蚊蝇都没有那是不成的。咱家的牛盆猪栏都干净，天天铲粪，蚊子少得很。有些人家好几天出一次粪，那里边呀都没法进人。菊花撇撇嘴道，哼，偷懒是舒服，糊弄谁嘞？还不是糊弄自个儿，那牲口长得不好，吃亏的总是自家。郑长河点头，接过他手中的火把说道，出去吧，隔着待着咬你一身包。这喂牛还是要省事一些，多花些功夫放养，再勤快些割草就好了，那马就费事多了，一般人家呀还真养不起嘞。咱家这两匹马要说也是帮了大忙的，耕地拉车的活计也没少干，就是黄豆包谷吃了不少，亏得咱家每年都种不少黄豆，不然呀哪有豆子把它吃嘞。菊花也觉得家里有水牛的话，另养两匹马很费钱，可是也不能卖嘞，这可是人家送的，说不得只能多种些黄豆和玉米了。回到前院，张怀也举着根小火把，正跟青木围着打稻机检修。刘云兰站在一旁，一手抓个桃子在啃，另一手执着大蒲扇帮青木使劲扇着风。杨氏也刚洗完澡，坐在竹凉床上扇风，见菊花过来忙道，快过来歇歇凉。你说你也真是的，大晚上的跑来跑去看啥牛的，那牛棚里蚊子最多了。菊花过去挨着他坐下，杨氏便使劲地帮他扇了几下。菊花转头见哥哥忙得一头汗，忍不住问道，哥，你会弄这个东西？忙得要死，说不定呀弄坏了反而去的更多，不如送到集上找作坊给修一下还省劲儿。这大晚上的你还没洗澡？杨氏跟着说道，我不就是这么说他吗，他偏要忙得折腾。怀子，你洗过澡了，甭跟着弄一身汗。郑长河将手中的火把也举过来帮着照。青木和张怀嘀咕了一会儿，又回头对娘和菊花笑道，就好了，我不过是把桶和那挡板钉得结实些，旁的地方也没坏，不用送去修。刘玉兰听他这么说忙道，哎，我去舀水，你们忙完了就过来洗。说完转身进屋去了。杨氏急忙也跟了过去，又说笑了一会儿，青木和怀子将打稻机抬进屋，然后自去洗澡。怀子过来对菊花说道，家去吧，你还没洗澡嘞。菊花点头，跟正常和杨氏说了一声，就回去洗澡纳凉。这一晚有些闷热，好似要下雨的样子，可是滚到床上后，触着那凉润的竹席子，菊花顿时觉得心头舒爽，精神一沉，只觉得浓浓的睡意袭来，忽觉得身边有个温热的气息靠近。菊花忙往里边翻滚，一边嘟囔的，怀子哥离我远点，你就跟个火炉似的。哎，男人身上血气就是旺，这要是冬天自然要抱着他当暖袋，夏天嘛还是隔远点比较好。张怀看着躲避自己的人很是郁闷，跟菊花恰恰相反，这热天他很喜欢靠近菊花，因为除了成亲不久自然想亲近黏户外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菊花身上凉润。每天晚上吃过饭，菊花会喝一大杯滚热的开水，故意让身上大量的出汗，然后用热水一冲洗，出来后那身上就冰凉了。怀子最喜欢搂着他，用手揉捏他那跟面条般柔软的胳膊，凉润润的特舒坦。于是菊花就强烈抗议，说他手心烫人，再这么捏往往就会有麻烦了。怀子没法子，只得睡外边，靠近床沿，一边努力地催眠自己，逼着自己不往菊花那边瞧，一边小声地数鸡。这是菊花教他的，说是数着数着就能睡着了。不过今晚怕是因为吃了烧鸡，伙食太好了，难免精力旺盛。数到1000只鸡的时候，他还没睡着，听到床里菊花均匀的呼吸声，他忍不住叹了口气，这日子实在是难挨嘞。很快怀子就没有这种难挨的感觉了，因为夏收季节到了，每天割稻打稻，担谷子挑草，汗流浃背，炽烈的骄阳晒得皮肤成了深麦色，强体力的劳作使得他每晚上床后想跟菊花说几句贴心的话，那眼皮就开始打架，不一会儿就进入梦乡。这时候菊花会移到他身边，轻轻地为他摇扇子，
用棉巾为他擦去额头上的细汗，直到手酸困倦的睡去。一直等到把早稻收回来，那心才落到实处。待风干阳气的谷子藏入地底的收藏室，那心里就更加踏实了。栽了几亩田的晚稻后，夏堂吉那边就传来了消息，今年的夏税比往年涨了40%，这当然是额外摊派的。40%的税对于郑家和张家来说尚能应付，青囊村大部分的农户也能应付，但对于大多数的乡民来说不亚于灭顶之灾。本来因为夏堂吉繁荣起来而增加的一点收入还不够填这个坑的，那些将田地挂在李长风名下的农户则暗自庆幸自己明智的抉择。李长风中举之后，附近有不少农户将田地挂到他家名下，李家如今已经成为这一片的大地主，超过了夏堂吉的那些大户人家。可是青南村这么做，农户反而最少。为啥嘞？只要日子能过得去，谁乐意沦为佃户？当然种自己的田地是最好的了。况且前几年赋税虽然也重，但胡县令在任60年并未多加摊派，这几年大家的日子又是一年比一年好，因此青南村出了举人老爷，并未使得整个村变成这举人老爷的附属，倒是周围好些村庄的人成了李家的租户佃农，李家成了他们的东家。可是若是这李县令变本加厉的折腾下去，就会逼得大伙放弃自耕农的身份了。土地兼并就是这么形成的，菊花叹口气想到。经过了吵嚷抗议甚至哭闹，给那些收税的官差制造了种种的麻烦，到最后才不甘不愿地将税交上，这就是青南村人的策略，不求能制止他们的贪念，只求他能不再增加摊派。将这季税收应付过去后，青木和张怀回来说起夏堂集上的一片混乱，直摇头叹气。两人忽然一起将目光投向了张扬，眼神炽烈。张扬被他们瞧得很不自在，急忙站起身叫道，我晓得你们想说啥，我明年肯定会尽力去考，真要是考不上也不能怪我嘞。哼，哥，你当初还劝我说好好学就成，娶不到功名也没啥，如今又盼望我取得功名了。张怀笑道，我们瞧着李家不用交税遭罪自然眼红，想着你要是也挣一份功名回来，咱们就不用担心往后过不下去的时候将田地白送人。不过想法是好的，也不能逼你拼命不是。青木笑眯眯的用哄雀的口气对杨子说道，杨子，你要是也成了举人老爷，那往后张家就是大地主了，你不想发财都难嘞。张扬鄙夷的说道，瞧瞧你俩，好歹也读了不少书嘞，就为了这些蝇头小利，连青木哥哥都开始学着哄人嘞。我也不想发财，我倒是想家里别为了交税的事儿跟他狗端打交道。再有就是，虽然这世上的贪官多，可我就是讨厌这李县令，往后有机会一准的把他整死。菊花和刘英兰坐在一旁，一边撕山芋镜子一边跟他们说话。菊花皱眉道，这些赋税虽然重也还能应付，我担心的是这作坊，上回那狗官过来怕是有所图谋的，他迟早呀会打这两间作坊的主意。张怀点点头道，我看也是，他是来探咱的底来了，瞧好了吧，过没多久呀准要出花样。菊花问道，你们可想好了？摆在眼前的如今有两条路，一就是将这作坊让给李家，二就是卖给方家经营。不过我觉得还是让方家来经营比较好，他家呀毕竟有才识有基础，其他各地都建有香肠作坊，李家虽然也能经营，但李长风身为举人，两年后还要参加会试，李长宇也不好大肆经营，往常呢还可以说卖自家出产的东西，如今呀怕是不敢做得太过。青木点头道，回头问问他，跟他商量一番。菊花叮嘱道，若是他家舍不得放弃的作坊，就让他接手好了，咱们呀都是一个村的，村长往常也是仗应大伙，这个人情还是要卖的。他心里还有一番算计也没说出来。青木看了妹妹一眼，点点头道，
这是自然。张怀吐了口气道，也好，转让出去呀，身上也轻松些，咱还是一心一意的种田养猪吧。菊花微微一笑道，若是方家来经营这两间作坊，只有比我们经营的更好，下堂吉兴旺起来也更加快了。就是李家来经营也不会太差，顶多呀还是跟先前一样，咱们只要好好的种田养猪，再把这些东西卖给作坊，或是卖到集上，不也是一样收入？当初咱们不就是抱这样的心思吗？如今方家比旁人更盼望这下堂吉火起来，要是再把村里的两间作坊也让给他家，那不用说，他肯定会在这地方花大力气的。如今好些商家都是奔他家的名头才来到下堂吉内，就看李长宇咋想了。